俄乌战争改变东北亚的地缘政治，对中国、日本、蒙古的影响才刚刚开始。观众朋友、网友朋友，大家好，我是付延绍。近日，《亚洲时报》发表了博勒尔·勒哈亚夫的文章。这位作者在文章中称，对于中国、蒙古和日本来说，俄乌冲突的影响才刚刚开始，显然长期后果需要更长的时间才能变得清晰。首先，东北亚已经感受到了经济层面的影响，针对俄罗斯的能源制裁以及全球供应链的中断，可能会导致东北亚的经济衰退，能源价格持续上涨，有可能会引发通胀。中国是粮食进口大国，而俄罗斯和乌克兰呢都是粮食出口国，这将让中国不得不寻找其他的替代供应商。蒙古已经感受到了能源价格上涨的影响，接着呢，可能是大宗商品价格继续飙升。蒙古目前的经济呢，主要依赖于出口煤炭等自然资源。日本对俄罗斯的能源进口呢，也有一定的依赖性，同样会面临着巨大的冲击。在安全层面，俄罗斯最近的行动也在改变东北亚的地缘政治环境。像日本这样的与俄罗斯之间有领土争端，却又缺乏强烈的信心和相互间的信任的国家，会更加感到不安。战争带来的另外一个普遍现象是，亚太地区国家在军费开支上出现了迅速增长。西方对俄罗斯的制裁迅速变成了中国的一把双刃剑。美国官员威胁说，如果中国保护俄罗斯免受经济制裁影响，美国官员将考虑制裁中国。至少在短期内，中国试图在不对抗俄乌洲和美国的情况下保持与俄罗斯的友好关系，就受到了考验。用秦刚的话说，中俄关系没有上限，但是有底线。正如中国在最近的联合国大会决议中投出的弃权票所表明的态度那样，过去10年被视为中俄、俄蒙、蒙中关系发展的高峰期。2014年，俄罗斯科学院士弗拉基米尔·格雷沃隆斯基称，俄罗斯、蒙古和中国是东北亚和东亚的一个特定的、相对独立的次区域。这3个国家属于3种不同的文明，他们跨越了许多世纪的悠久的历史关系。俄罗斯最近的举动虽然不会突然损害这些3边关系，但是也没有什么好处。在东北亚，虽然已经解决了存在的一些挥之不去的历史和当代安全问题，但俄罗斯通过动武来解决战略安全问题，在一定程度上增加了外界对俄罗斯的不信任度。那么如何看待博洛尔的观点呢？其实这是在离间中国、蒙古和俄罗斯之间的关系。俄乌冲突的本质是北约通过，这绝非是一场以占领乌克兰为目标的战争。俄乌战争对东北亚的影响主要是经济层面的冲击，但是俄罗斯未来必然会在能源出口问题上进一步的依赖中国，甚至在西方的制裁下选择与中国发展更多的经贸关系往来。蒙古作为中俄之间的缓冲国，其安全地位是不容置疑的。唯一对俄罗斯感到担心的就是日本了。日本配合美国一起对俄罗斯发动制裁，而俄罗斯呢，则直接终止了与日本的和平条约谈判。我们要关注的不是俄罗斯对日本有多大威胁，而是日本会利用俄乌战争如何武装他自己，并为武力干涉台海做准备。从这个角度看，东北亚的最大变数不是俄罗斯，而是日本。中国因为实力强大，完全可以稳坐钓鱼台，来应对一切干扰和风浪。好，今天的评述就到这里，谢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期再见。